各位好，欢迎来到 Apple Store 的故事，我是 Spike。今天跟大家要聊的一个话题呢是 Apple Care Plus， 也就是 Apple Care 加，或者你们说的 ACPP， 这个都是对的。一方面呢是想聊一聊这个服务，因为最近大家都在换手机了，该换的就在换了哈。那 Apple Care 如果你都没有把它纳入到考量的范围之内呢，所以我就觉得你有必要了解一下的啊，除非你考量过啊，已经做了决定啊，那个我们就共鸣一下吧。好，Apple Care 是个什么东西？我们翻译成中文没有办法直翻，我只能用意思去解释 Apple Care 是个什么东西。解释出来呢，就是延长保修和意外保险。延长保修呢是由 Apple 官方提供的，可能把你的正常的一个产品的有限保修的时间延长个1年，或者延长个2年，这个根据不同的产品而定啊。手机跟 iPad 是从1年变成2年，然后Mac 产品是从1年变成3年，这个是延长保修。那电子产品的保修我相信大家用电子产品这么多年了，都会有一个基本的认知，就是它的保修是免费的嘛。那它的保修有一个大前提，就是不是人为损坏，它只保的是质量问题。这个是各个厂商和到国家层面到全球啊都是普遍认可的啊。保修只是保质量问题，不是保人为原因造成的损坏。所以你把这个延长，其实是对你的产品本身的质量问题的一个保护。那第二个呢，就是意外保险。这个我们为什么叫保险了呢？它不叫保修了呢？当然，因为刚才解释过了，保修是不包含人为的。那这个保险呢，就包含人为了。而保险呢，其实就是主要的作用就是降低风险，它跟所有的保险类的产品是一样的，就是帮你降低风险用的。你这个风险没有来的时候花一笔小钱，到风险真的来了，那就会降低你的损失。这个是所有保险都是这样，所以 Apple Care 它的一个更重要的核心其实就是这个保险在起作用。那既然是保险，它所保的这个东西就不会一定发生。那一定发生的话，哪个保险公司它疯了吗？保险公司保的全都是意外。说实话，保险公司它的盈利模式就是靠那些没有发生意外的人交的保费，然后从中拿出一部分去赔给那些真的是小概率事件发生了意外的那些人，而大部分呢被保险公司赚走，是吧？这就是一个保障。但是它为什么你听起来这个好像这怎么都这样赚钱啊？就不能理解。你听起来可能会这么想，但它为什么还能赚钱？原因就是因为它是意外，而意外呢是任何的人类都没有办法知道的啊，就是花钱给大家对于未知的世界买来一个保障，这个就是保险。其实它是一个蛮中性的，可能每个人对保险的态度不一样。我在工作当中也遇到过，去介绍用户 Apple Care， 然后那用户就特别的，可能之前受过伤吧。就一听说这是个保险，就听也不要听啊，就不要。那我觉得这个有点过啊。当然，如果真的是被骗过或者受过伤，我觉得这个也可以理解，情有可原。那 Apple Care 保的就是意外的损坏，那这个就包括人为了啊，包括什么进水啦，不当心掉到地上了，屏幕摔坏啦，或者是机身也摔裂了，或者整个摔散架子啦。但你注意啊，摔散架子了一定要把尸体全都完整的扫一扫，然后装到个袋子里带回来，这样才能够进入到这个 Apple Care 的保险里面。但是可能很多人不知道的是， Apple Care 的这个意外保险啊，它虽然是保人为的，但是第一，它不是免费。这个就像我们现在大家讲运费险，大家都能够理解了，对不对？运费险很多时候它并不是说你退货的时候运费免费，有免费的，但是看你的距离远近嘛。如果你就住的特别远，它不可能给你免费，反正我就赔10块钱。你如果10块钱之内我就全包，如果你住的太远10块钱之外，那多出来2块你来付。这是什么？就是降低意外带来的风险。所以 Apple Care 的这个保险也是一样的，你摔坏了，人为摔的，原来是官方完全不修的，你自己看着办，你要么去外面修，你要么再买个新的。但现在我修了，但是这个修也不是免费的，而是大大降低你的维修费用。
比如说你把这个手机整个摔开了，摔成了几个部件，就摔散架子了，你拿到这个官方售后去，如果你没有 Apple Care， 这个就直接就是安慰你一下，你就可以走了，是吧？但是如果当然也可以修了，但是那个价格报给你的话，我觉得大部分人就买新机器了。比如说你是咱就别说 iPhone 16了吧， iPhone 14、15，如果你真的摔成那样，它的官方维修报价基本上不会低于4000块吧，肯定是4000往上了啊，那甚至包括5000以上都有可能的啊。那这个价格真的不如去买一个新的了，这是一个。那如果你有了 Apple Care 呢，它的同样的情况啊，它的维修价格变成了多少呢？最高维修价格人民币不超过628块钱，如果只是屏幕坏了换一个就要188就可以了。如果说没有保险屏幕坏了，那当然也要看什么机型了啊，一般的主流机型我猜测大概是2000块左右吧。那你会看到这个风险降低的还是蛮有价值的啊，这个是完全是一个能够左右用户我到底是修还是不修的一个这个差距了。那这个保险也有例外比如说我早年看到过有些国外的视频，就是把这个手机直接放到这个家用的这个搅拌机，这那个叫什么果汁机这个叫原汁机就是那种豆浆机，反正底下有个刀片叭转，把那个什么都打碎，打成果泥，打成冰渣子，就那种东西啊，把手机放那里面啪啪啪啪搅成粉末了。那你说那个我再倒出来，我说我有 Apple Care 的，不修，拒绝啊！甚至这种就是可能你再想花个4、5千块钱以一个维修的价格获得一个新的 iPhone 都不可能了，因为它没有回收价值了。官方的保修大家记得一点啊，官方的售后它是不卖配件的，官方是不卖维修零件的。所以官方的维修价格，你说我什么东西坏了我要去维修，哪怕你换整机也好还是换零件也好，它都是一个换购价，也就是说你把损坏的部件回收给我，然后我再给你一个新的部件。然后这边注意，这个部件它是包括整机的。所以说你如果去，为什么中国叫官换机，你有 Apple Care， 比如说你或者你有没有无所谓了，你是手机坏了，你到官方的这个售后，然后官方售后跟你检测下来决定你这个手机只能通过换新的方式来为你维修，好，给你换了一个全新的手机。你说这个新的手机它算是一个零件吗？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是不算的，但是在维修流程当中，这个手机它就是一个零件。你是把这个旧的手机，可能这个整个过程当中它一个螺丝都没拆啊，那你去把这个旧的手机去还给厂商，然后厂商再给你一个新的手机，你说这不就是换新吗？对，换新是一个生活中的概念，但是对于这个维修的整个产业链条来讲，这个就是回收一个旧的受损的部件，然后给你一个全新的部件，这就是部件。所以它永远跟你在销售的地方去买一个全新的彩盒包装的是不一样的。虽然这个手机本身没啥不一样，但是一定会在所谓的什么序列号啊、产品型号上面会有几个字母变动啊，让你知道不一样。那其实这个也是一个我觉得大家在买二手手机的时候可以考量的空间嘛。我觉得如果你自己用的话，你去买一个官换机，其实那个性价比就一定程度上蛮高的，因为它其实就是新的手机，特别是中国跟韩国的嘛，它只是在零件上给你，就是这个什么序列号或者是那个型号上面给你加了个什么字母，什么东西改了一些，这实际上这个东西就是一样的嘛。所以如果你买二手手机，你买官换机，其实应该是性价比蛮高的当然了，当然你出手的时候那也会低一点，因为你买的是官换机。所以这个是关于 Apple Care， 但是授权的维修点它就是不是官方的维修授权的 Apple 授权的这种维修点，它是可以卖零件的。所以之前有大家如果了解到这方面的信息，你会发现就是其实 Apple 是不卖零件的，对不对呢？是对的。Apple 真的是不卖零件的，所以你在任何的第三方的售后点，或者在任何的那种非授权的手机维修小店上，他给你说我用的是什么原装电池，我用的是原装主板，我用的是原装螺丝，这个都是不可能的，绝对不可能的。那都是给你有打了这个擦边球的。
真正的原装配件只有2个地方有，一个是 Apple Store 的官方维修点，这个通过换的方式你能够换到；第二个就是 Apple 授权的，在 Apple 官网上能够查得到的授权的售后维修点，在那里你是不但可以换到，你还可以买到。因为 Apple 只会卖给这些第三方的维修点零件，而他们买到了 Apple 这个零件之后，他们是可以把这个零件直接卖给你的。那我之前就做过一次这件事情了，因为之前我自己想早年了10年前了，想改装一个我的 Mac mini 那个小的电脑，想换硬盘，它里面有个特别的这个支架，外面是买不到的。那这个时候怎么办？你只能找这个授权维修商，告诉他零件编号，让他向 Apple 去订购，订购之后然后他再卖给我，但这个价格呢就会比你直接换修的价格要贵得多得多，可能会翻倍啊！就是真的是望而却步的一个零件的价格啊！大家会觉得现在你去官方维修的价格挺贵的，其实那个已经是很便宜的价格了。你真的如果要是到第三方的维修点，你说我要买零件的话，那才真的叫贵啊！我当时就买了一根转接线吧，一个那样的一个东西，就好几百块钱，就那是真贵啊！那你如果是在某宝上面去买的话，可能就几块钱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关于维修背后的一些故事吧啊。所以 Apple Care 这个东西，你到底买不买？它的保险费用可能对于大部分的普通用户来讲还算是蛮贵的吧，至少要千把块钱吧。现在最新款的应该是接近2000。我们说 iPhone 啊 ，Apple Care 是这样的，它越是大的东西，它越是便宜。比如说你电脑，如果你买手机的 Apple Care 肯定是最贵的 ，iPad 就便宜一点，电脑呢笔记本再便宜一点，最便宜的 Apple Care 是什么？是台式机。为什么？因为你买的是一个意外保险呐，它这个保险保的就是意外摔坏。那你说是手机更容易被意外摔坏呢，还是你家里那个台式电脑更容易被摔坏呢？这你就明白这个道理了。所以很多人去买这个台式电脑的时候，他加 Apple Care， 他可能更看重的是延长的3年保修，还有3年之内免费的电话技术支持，这个是他看重的。甚至在大城市还有这个上门维修，这些是他更看重的。他倒不是很看重那个意外。但是买手机的 Apple Care 可能更看重的是意外损坏，而至于你是不是真正有2年的保修呢，它可能不是作为主要考量的对象。所以这个就是产品不一样，它的价值的体现在不一样的地方。那所以手机的更贵，台式电脑的最便宜。那你到底要不要买 Apple Care？ 这毕竟要多掏这些钱嘛，到底要不要买？因人而异。我个人摸着良心说哈，是因人而异。如果说你是一个像我一样有手汗，然后又非常的不太会去跌落手机的这样的一个用户，其实我觉得你不买也可以啊。我自己就没买，因为我基本上我想一想，我上次掉手机摔坏是什么时候 ？iPhone 6 Plus、6 Plus、6S、7、8。11、12、13、14、15、16，哎呦，10年了！我上次摔坏手机是10年前，所以像我这种，你说我买 Apple Care 等于就是为大家贡献力量，让保险公司多赚钱，是吧？但是我身边有太多的人，基本上是1个礼拜就会手机掉地上一次，可能没摔坏。但是他可能1个礼拜掉一次，或者1个月掉一次。我觉得你3个月手机就会往地上掉一次的话，你就应该考虑 Apple Care 了。3个月掉一次，我不是说摔坏啊，掉了可能你拿起来一看，好好的嘛，接着用啊。但3个月掉一次，平均啊，每3个月掉一次，我个人认为你就要考虑买 Apple Care 了。你买 Apple Care 就是比较值得的。那特别是你希望像我一样不带保护壳去使用手机的话，然后你还2、3个月掉一次的话，我再把两个月加进来吧，你就更要买 Apple Care 了。你这样的话，买 Apple Care 能够体现出你的价值，能够更好的体现出你这个用手机的价值。其实对于大部分人来讲，买个手机壳他就认为能够保护好这个手机了。
是不是这样的？是的，必须说是的。你像 Apple 自己的这个 iPhone 的屏幕，大家知道手机最容易摔坏的就是屏幕嘛。但你发现最近2年，从 iPhone 12开始，13、14、15、16这4年当中 ，Apple 一直在努力的研发的一个方向是什么？就是陶瓷晶玻璃。这个玻璃用在哪里？用在屏幕上。这种玻璃跟普通的玻璃相比，它最大的一个优势是什么？就是抗摔性。那你说这不是自己把自己的财路给割了吗？你如果这么样去抗摔，我还卖 Apple Care 干嘛呢？那你要这么想呀，从 iPhone 7开始，手机就开始防水了。你说我干嘛要防水呢？你防水不是把 Apple Care 的又给割了吗？其实，所以这样你就会发现一个问题，其实保险它就是保险，它不会影响，对于一个负责任的大公司来讲，它不会影响这个产品的开发，它不是靠卖保险来赚钱的。虽然从个人的角度，你觉得保险卖的挺贵的，但其实从公司的角度，我如果这么大 Apple 这么大一家公司，我靠卖那点保险赚钱，那我不是疯了吗？所以它其实现在的 iPhone 已经很耐摔了。我跟大家讲哈，我的 iPhone 15就这样，我只贴个膜，就这样，后面完全裸露着的情况下，你知道我做什么事情？我跟我们家的孩子去这个公园去玩这个滑滑梯的时候，我为了拍一些这种好看的视频，我就直接把我的手机就这样没有保护壳啊，屏幕朝下放到滑梯上，点下录制按钮，让这个手机从滑梯上滑下去，摔到地上，然后再捡起来。而且这种事我干了不止一次。为什么？我对这个产品有信心，它防尘，因为下面是沙子嘛。滑梯滑下去是沙地嘛，它有灰尘嘛，会进去嘛。它防尘，它防水，它抗摔。iPhone 15，你如果放到 iPhone 7，我可能不太敢这么做，但 iPhone 15我就敢这么做。我对它这个产品设计是有信心的，而且我没有 Apple Care。那如果你套个壳子，你是不是就更敢了？所以说壳子有没有保护的功能？当然有，壳子对于手机的保护功能、抗摔功能，它就跟 Apple 的陶瓷晶玻璃其实是同等功效，是一样的。但你说是不是有了这些，我就可以不有充分的理由说不买 Apple Care 呢？我觉得不是，还是要看你是不是经常会摔手机。如果你还是会摔手机的话，那手机每次跌落，我觉得还是有 Apple Care 会比较好。而且，我真的不希望大家带手机壳。这个在我之前直播的时候已经举过例子了嘛？有多少人？还有用户在我下面留言说这个故事呢？就自从他有一次换手机，那个旧手机要去回收的时候，他才把那壳子扒下来，然后一看，心中一句感慨：我对你这么好，干嘛？所以我特别喜欢这种伤痕累累的电子产品。给大家讲个故事，有一次我在我们店里面的这个 Genius Bar， 就是维修的地方。看到了一位女士，一个小姑娘啊，她在等维修，等的时候呢，她就把她的电脑打开，然后在那边去做一些什么事情。然后我从她身边路过，我就看到她电脑上面的那个键盘上面写的那 ABCD 那些英文字母的这种标志都被磨掉了，字都被磨掉了。然后我一看这种，我就特别的喜欢啊。特别佩服，就是羡慕能把电脑用到这样的用户。我觉得电脑在他的手上才真正发挥了作为一个电脑它该有的样子。然后我就没有按耐住心中的这个激动，我就过去跟那个顾客，其实他跟我没什么业务，就是那种就没必要跟他打招呼也可以的哈，他还背对着我做，我就专门跑到旁边说，我说哇，你这个电脑我太喜欢了，就被用成这样。然后他就非常开心，他就说哇，第一次有人去夸我，别人都说你用的东西怎么用的这么废。所以你就看到，其实我的观念，我挺反感，特别是国人经常是那种什么要爱惜东西啊、艰苦朴素啊这种，把东西用成这样，这才是真正的在用东西，而不是成为东西的奴隶。当然这我自己的看法啊，东西是您自己买的，你想怎么用是您的权利，我无权干预啊，这个也没有什么好探讨的，我们只是自己表达自己的观点，也不乏有视频去表达自己爱护东西的观点嘛，啊，这大家就萝卜白菜各取所好就好了。所以这个是跟大家聊一下关于 Apple Care 是什么，以及 Apple Care 你要不要买。
我个人是推荐，应该是有40%到50%的 iPhone 用户都应该去买 Apple Care 的，有60%到70%的用户应该非常认真的去考虑一下自己要不要买Apple Care。这个是我从我的工作经验和我个人的拍脑袋想出来的，你就随便那么一听也别当真啊。在结束之前呢，一定要强调 Apple Care 还有2个可能是不为人知的小秘密。一个呢发生在官方的渠道，比如说官方的 Apple Store 零售店，还有官方的在线商店。在中国的话呢，还有官方的天猫商城有一个小秘密，就是你如果在这些官方的渠道去购买当下最新款，记住当下最新款，你别现在 iPhone 16都推出了，你去买一个 iPhone 14那个是没有的啊。你买当下的最新款，哪怕在 iPhone 16的开发布会的前半个小时，咱别说前1秒钟，前半个小时你买个 iPhone 15都可以享受年年换新。但是一旦发布会开完之后的1秒钟，你就不能再享受 iPhone 15的年年换新了，因为 iPhone 15已经不是最新款了。所以再回过头来说在官方渠道购买最新款的 iPhone， 同时添加 Apple Care， 就是在 iPhone 那个价格的基础上再加个将近2000块钱，多花2000块钱去添加一个 Apple Care， 你会多获得一个官方提供给你的年年换新的服务。而这个东西是专门为科技爱好者和不差钱的人准备的。也就是说，你买了这个，我们就鼓励大家每年去换一部新的手机，而且在你用手机的过程当中，完全不用去贴膜带套，用最爽的方式，一切以你的体验为第一优先的方式去使用你的手机。那为什么这么说？因为年年换新，你第1年去多掏2000块钱去加了 Apple Care， 第2年您的这个手机加 Apple Care 的价格会用半价的方式来折抵，让你去购买一台新的手机。而如果你的新的手机同时再加一个 Apple Care 的话呢，其实你就会继续循环这个正向的过程。更重要的是，在你每年换手机的这一年一年的使用当中，你每一年的手机都是有 Apple Care 的意外保险进行保护的。你不说 Apple Care 2年吗？对，我刚才说了，你1年一换，那1年它的钱会退给你啊。2000块钱买的 Apple Care 的保险，当你第2年换机的时候，剩下的1000块钱会退给你。当然没这么准呢，它是折换到天的，看你哪天去换了。那在这个过程当中，你首先每年换新手机就是一个最优的体验了。其次，不贴膜不带套也是一个最优的体验了。所以这个其实是如果你不差钱的话，又想体验新的科技，我个人也是最推荐这种方式。这个优惠的力度其实是直逼员工折扣了，其实跟员工的其实已经超过了85折，超过了员工的这个家人跟朋友的折扣了。所以如果你不认识什么员工，你不想麻烦他们，就想买个手机，但是你又想获得一个85折的折扣，每年都想获得，那你就去参加官方的年年换新就行了，直接就有了，不用求人这是我个人非常推荐的一个。但如果你说我就是一个手机想多用几年，我也不想买最新款的，我想买个旧的，但是呢我也想这个多有一些这个保险，我也想把这个保险买了，但是我又真的没钱那这个是怎么办呢？你可以到这个第三方的维修网点去问一问，看看他能不能给你这个 Apple Care 打一点点的折扣。这个是有一点有可能的你可以跟他去聊一下那看看能不能给你做一个保修。但是我觉得如果你这个手机打算用2-3年，你可以考虑这么做。但是如果一个手机像我父母那样的，你打算用超过4年的话，我觉得这个 Apple Care 加不加对你来说的意义也不大了。Apple Care 的极限就是2年，您打算用4年甚至更久的话，那您就自己爱惜了，这真没办法了是不是？这么说够实在吧？好，今天关于 Apple Care 的这点事儿就跟大家先聊这么多如果感兴趣有能力的朋友，也欢迎各位使用超级感谢或者是加入我们的频道会员，这样你可以看到一些正片当中看不到的我生活当中的场景。好，感谢各位的观看跟关注，我们下期再见。